最近因为新冠太夸张，是很多病人反而来告诉我们说，医生，我2年前确诊咳了2年，一直治不好。这个就告诉我们说，其实新冠它现在已经衍生成长新冠，因为我们已经确诊2确、3确，甚至有病人6确了。可是呢，他觉得那7天好像症状没有很多，但是呢，他却可以咳6个月，甚至像我老公还咳到笑吼6个月，这太离谱，就是太轻忽长新冠的一个重要性。那就建议大家说，在这个夏天，因为你暑热起来，心物很繁盛，当你免疫系统下降的时候，如果在长新冠之后，你没有培元固本，去把你的肺气还有心气处理好的话，是比较麻烦的。如果在夏天的新冠，我们不妨加上一些像枇杷叶或菊花、荆芥防风，并不是像之前新冠说冬天的一种冬季中药，你再根据时令去调配一个清冠1号的配方，所以难怪我们医院有清冠7号的美称了。